老乔，我说句实话啊，其实这么多年，我觉得你不光是牵挂英子，你对宋倩也没有放下。你可能自己不知道，因为我是旁观者，我看得特别清楚。 一千块可以吧？啊，1000块钱，我告诉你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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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知道你受委屈了。好了好了，我不要你这么辛苦，我不要，我恨死他们了，王八蛋！我不辛苦，真不辛苦，你辛苦，你赔一天才挣这么多钱。好，好，好。今天是我失眠的第5天。 现在群里面都在发新年愿望，我没什么愿望。如果非要说一个的话，就是希望我2019年可以睡个好觉。 乔英子，你好，我是你妈妈上一届的学生，我叫丁一。你不是上大学了吗？哦，我没去上。啊？没去上？我就是睡不着，成宿的我也睡不着，所以没办法上学了。 昨天晚上，准确的讲是今天凌晨，这孩子从楼上，就咱们住的楼上，啪跳下来，自杀未遂。啊？为什么呀？那家里人怎么就没发现呢？是因为管得太严了啊？你可说着了，他家管孩子，那在小区真的是著名的严格呀，比你还严啊？说什么呢？他就住你们家，原来就是就住你们家那房子。 我们家，就是我们那个房子，哎，就是宋老师这房子。去年他们家租的这房子，而且听说这孩子好像还回来好多次，说是有什么东西落在这儿了，还找东西，一直来找，找了好几回。你把这个拿下来。我真的不想。